亲爱的爷爷终于好转一点了。他有7个孩子，除了我爸我叔男的，其他5个都是姑姑。所有的姑姑，嫁远的、嫁近的，全部都赶来医院看他了。近的来到的快，昨天前天都已经陪同身边了。三姑嫁的比较远一些，所以呢今天才到。看着爷爷好转，我们大家脸上的笑容也跟着多了。时间来到晚上，现在我们已经从县城回来到家这边了。三姑难得来一趟，所以呢，今天晚上也跟我们一起回家来看奶奶。她和姑爷买了菜肉回来，今天晚上我们就一起在这里吃饭了。跟老公2个人下厨，我呢就来打打下手，烧烧火呀，择择菜什么的。他负责洗肉切肉。月亮悄悄放过小山坡，一座座。好了，咱们第一次已经先出炉了。好，有顿饭吃，我像我今天睇直播，我攞俾，好有啲攞。干嘛啫？有隻蒸唔到，咁點啊？喎，呢度咁點啊？我點解？我那个招募的把你，一个你跟他哇，好好看。冇啊冇啊，我说冇。冇啊，咁樣喺邊？我落叫。哎，我俾我啲大哥嚟，嚟緊頭先收啊。都一定係。有冇我？哎。来，再帮我拿这个去。啊，烫！